现在勾选第10项，第10首中山村。现在把这个歌曲加入播放清单，按了画面右下方3个点，按储存至播放清单，然后来勾选，这个是已经事先建立好的播放清单名称。勾选第2项道歌调记的歌曲整合。播放清单怎么建立的？自己频道里面的播放清单，进入自己频道里面，点按右下角媒体库，然后进入自己的频道。进入自己的频道以后，这个